梁朝伟自曝香港首映看片偷哭，韩嘉玲放弃生子。起点灯。金像影帝梁朝伟来台宣传王家卫执导的新片《一代宗师》。好功夫啊！叫什么名字？叶问。一代宗师拍摄长达4年，伟仔长拍王道电影被折磨，跟着磨练惯了。两度断手，表演上又会有些什么样新的体会？断手对表演没什么体会，断手就是受伤。46岁才学功夫，然后练了大概半年，然后有一天不小心跟我师兄对打的时候踢断了手，当时我就觉得很不甘心啊，就觉得惨了。后来大概没有2个礼拜，我偷偷的绷带手扎住，偷偷去跑步，手很痛，但是天天这样撑着去跑，继续去练，结果愈合的不好。3年之后我去拍第一天，我以为自己好了，就是有一下不小心碰到他哪里，不是扎很重的，我一碰啊，然后医生说梁先生，你上一次那个地方好像愈合的不好，又断了。他还自招前天在香港看首映时，我一听到那个我自己那个旁白说师傅帮我绑腰带，那个我就哭了，在这边绑腰带啊，开拳了，又不好意思，因为张震在我旁边，嘉玲坐在我左边，张震永远我就。伟仔这回演叶问，片中生了一堆小孩，并出现抱娃娃的慈父画面，不知现年50岁的他到底想不想有个 baby 呀？没想到他说没有做过计划，等于断了刘嘉玲的生子梦。在我爹身上看到的不是咒，是义。一代宗师堪称王家卫电影的合集，经典画面少不了这些。在宗师里他为宋慧乔洗脚，画面请进系列看哈，让人想起伟仔在王家卫系列电影都有练的屁。新人要出头。一代宗师里，伟仔与天一打直拍了7美，花样年华也出现过男女主角雨中告白的画面。一代宗师里，子怡在片中的火车大战也是王导特别风格。是啦，最经典的火车戏当然要说是《阿飞正传》啦。苹果的新闻，看电影比眼力哦，拜拜。